属性呢，其实对于双方来说啊，接下来的这个战斗啊，将会变得非常的残酷，容错率会大大降低。发现王重阳选手的这个黑纹翼虎啊，真的是非常厉害。他在他手上啊，击杀的宠物已经数不胜数、嗯。而且现在对原神少女来说，他自身的这个坐骑啊，血量也是非常堪忧啊。这回合是果断选择了垂血而不放宠，不复活宠啊。那么这场黑白之争啊，我感觉现在对于王重阳选手来说是占住了一定的优势啊。其实优势跟劣势相互转换呢，这个中间也是转过好几轮啊。因为刚才这个小窗口这边我顺带的也看了一下，当时王朝选手一度非常非常的危险，但是现在的话已经站住了一个战场主动圈啊。但这回合就有点麻烦，因为他没有这个属性优势啊。上方选手的宠物是有属性优势的，但是血量又特别的残啊。下方是没有属性优势的，但血量又特别的高啊。好，这次的话这个没优势了，属性优势是没有了，但是这个自身宠物也被控住了。关键是元气少年现在这个血量啊，真的是这么低呀、啊！这个轻轻摸一下就有可能致命啊！这回合是选择，因为人物注定不能破镜的前提下选择多段攻击啊，但是被这个元气少年一波回血回了一半。继续回一大口，